蒜香炒面包，这道有趣又创意的料理是 Fiber 上周吃到的，简单易学，还特别适合下酒哦。加上水瓜柳和酸黄瓜，有画龙点睛的效果。先将面包切成小方丁，进烤箱，就像烤面包一样，把它烤得酥脆一些，千万注意不要烤焦哦。烤面包的时间，我们来切一些大蒜和香菜碎，酸黄瓜切片，一点底油，大蒜炒香之后，加入我们烤好的面包丁，一大块黄油，简单拌炒，再来一些橄榄油、黑胡椒和盐调味。可以翻拌或用滚动的方式，让各种味道混合均匀。装盘之后，来点水瓜柳和酸黄瓜，撒上香菜碎。Fiber's Kitchen， 我们开动喽！